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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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然后走，噔噔噔。哇，真帅！你这个，那个功夫熊猫，一直试验，还在那儿他们练一练，要上了再练练。你给它擦一下，这有油白，这都蹭了。这儿怎么样？这儿什么这儿？岁月长寂寞。葫芦呢？葫芦在台上。在道具组那儿，他们掏钱下来以后，那你是不是现在就过去了？真的，你练唢呐，你在酒店里练，没人投诉啊？你别在这说你还腿，刚录的时候已经震得我耳朵不行了。我昨天就在酒店里吹，然后听到外面很大声。一个大哥在说我要换房间，他可能已经忍了很久了，然后最后实在受不了。我特意租了一台车，然后半夜的时候我到车里面去练。那你车里的话空间那么小，你自己耳朵你戴了耳塞了是吧？还是你就真的习惯了？习惯了。两个锁呢？现在是那他们练都在酒店里练，那你们都在二楼，我就在二楼。哎呀，二楼完蛋了！一般我一吹上，然后大三就想起来了。你俩互吹。在走廊里，无论在那个二楼某一个角哪个角落哪个房间，都能听到唢呐。对，不用走了，我每次有的时候我上电梯，我是五楼嘛，上电梯二楼有人下电梯，电梯门一开，叭叭叭叭叭，哎呦没人站着，都能听到。好的好的好的，耶！孔老师，你一般演出前的时候都想什么？如果是上去自己演独奏，我会想，前三分钟的音乐。哦，要演的前三分钟的音乐。对，我就是前三句至少。然后呢，我会祈祷。然后呢，祈祷把脑子里东西全部。是，我觉得脑子空掉是最好的。空掉，然后就直接，因为像弹琴唱歌也是，就是肢体的这个动作其实已经在音乐里面了。对对对对对，是吧？其实我们也有那个记忆也练习了，其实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开始前有个音效你别忘了，对对对，擦，对对对，当当当当当，再开擦，对，反然后就跟着我们自己，我跟你讲，跟着我们自己的节奏走。你放心，我们这个东西我就停很长时间，都可以，没有问题。我叫彻底的一根针掉的声音都没有，再开始。太棒了！听你说这个歌叫《万物皆可赛博朋克唢呐协奏曲》，为什么这么起名字？萨老师不有那个万物生吗？上次给你表演一个，一次录完了。One take 啊，给你来个。我就知道他每次这样立完蛋以后，一转眼我看见蓦然回首，刹那间花开花谢啊，看我飞天，看我飞天，还是那个劲儿啊。你跟谁说？我自己跟我说，告诉自己要那个劲儿。我给萨老发过去了啊。发吧。坐等消息了。得背词儿。我今天早上上午就吃饭的时候，我点了饺子嘛，然后我都是唱完一遍，然后吃一个，唱完一遍吃一个，然后如果这遍错了的话，就再重新唱一遍，然后再吃一个，然后那班真的吃了很长时间，知道吗？反正都是吃呗，你错了不能吃才对的。
我刚刚看到李老师的眼睛了，他刚刚没戴眼镜，迎面跟我走过来，我就哎。你再好好跳，当初都是遇到未来几个呀？没有了，两个。当初都是遇到未来，然后为方便。着麦，对，不然你绝对站不稳。这个鞋都好了吗？都好了啊！三，加油！